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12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台南市今日过头了后，就落西北风造成各地淹水，有可能变作今年第2号风台永久上近暗时形成，未影响到台湾。大甲妈祖绕境进香的冤家伫下晡5点多也顺利通过彰化市的民生地下道。中山会在今日公布高雄市长韩国瑜罢免案通过，8月10号会进行补选。今日台南市中昼过后就开始落西北雨，真侪所在也熊熊淹水。气象局也针对全台湾9县市发布大雨特报。也若在暗时出现的热带性低气压，上近在暗时的时阵就会变作今年的第2号风台永久，不过未直接影响到台湾。民众车经过，就随喷水起来。这是台南永康的中山路，过道了后上大雨，好规条大路都好像就是溪仔同款，积水差不多有半个脸遐悬。那这次的雨下的又快又急，导致说很多路面都是3层积水，很多机车其实好像都是在骑水上摩托车的情况下。那希望赶快雨赶快停，那水才能把它宣泄出去。除了中山路、安平路里嘛拢积水，所以引起路边的主体和住户真烦恼。刚好遇到那个潮水是满潮的时候，所以水都没办法排出去。过道对流分系发电真旺，较有短时间的强降雨。气象局针对台南市发布雷公雨的即时消息，嘛对西半部9个县市大雨特报。气象局表示，发电真旺的对流常常有单雷公、死那，还佫有强降雨，排水不良的区域，较会发生积水的现象。若是在暗时产生的热带性低气压已经离开菲律宾，气象局预计伊进入南海了后，会向广东来去。上近暗时就有机会发展做今年第2号轻度风台永久，未来可能会伫咧广东登陆。虽然对台湾的影响真有限，毋过南方水汽的影响范围扩大。拜六开始，花莲、台东还有高雄、屏东可能会落大雨。它的云系也没有直接的这种狂风暴雨的形式侵袭我们台湾地区，可是呢，在海面上，特别是从东南部这边，会有一些零零星星的对流移入，影响我们的花东、南台湾，在最近这几天可能会出现一些阵雨跟雷雨的现象。气象局表示，未来永久风台进入广东了后，结果会起互破坏，到时阵台湾的大环境会换透西南风，所以后礼拜15到18，除了南台湾透早出现一寡落雨以外，各地拢会是稳定的好天气。记者综合报道。台北线中环变道的22.5公里处，在今日透早9点多的时阵发生崩山，管制人员当时有发现讲，山边开始电石了后，就随管制通行，想袂到在一时间内，规个山就崩落来，好佳在是无人受伤。管制人员甲车砸咧，边坡有石头甲土落落来，所来都是大规模的崩落。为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边坡有细粒石头落落来了后，就开始规个崩落，敢若听到声，就互人心惊胆寒。好佳在迄当阵无人甲车经过，若无后果是不堪设想。咱若崩落的所在是台北线林37线，是中型变道22.5公里的所在。早起9点外的时阵崩去，目前也无法度通车。那由于现场仍然落石的不断，后续我们公路端这边呢，会先将这个坡面一些浮动石头进行刷坡的动作，将上面的浮动石头都把它刷下来。因为这个路段是用3班制来管制通行，早起早班车队通过了后，就放弃。目前各管往德机、甲梨山的方向无法度通行。也若工程单位出动空翕机，发现是位顶悬崩落来下骹的便道，边坡差不多80公尺悬。工程单位研判是前一阵大水雨，还佫有地动，造成土木较软引起的。目前边坡还佫无稳定，可能会佫继续崩落。其后会进行这个大石头的一个裂解，那之后会进行抢滩。那我们这边公路段也积极来联系的厂商，已经调度机具在现场。公路总局表示，崩落的路段是伫咧中型便道的东边，挖进特基水库，目前是无人受伤，嘛已经调派机具伫咧现场待命。等边坡较稳定了后，就会去修理。按算5日坐休困进前，就会当通车。咱若台北线中型的路段，虽然评估伫咧2025年第1进入安定期，不过天气甲地质的影响，要是有崩落的可能性。记者综合报道。
大家马祖绕境正乡伫昨暗时11点起价，拄做煞换肝手术的镇南宫董事长颜清飘，12透早5点外也伫咧沙滩的服务处接驾。颜清飘表示讲，为着要做防疫，行过程当中无开放信徒软桥卡，大家马祖的软桥中昼也到彰化，下晡5点外也是无阻碍顺利通过民生地下道。透早5点，镇南宫董事长颜清飘就伫咧服务处听候马祖的软桥，前一阵仔才打做换肝的手术，看起来是有较消散淡薄啊。不过要是坚持要亲身迎接大甲妈。软桥到位了后，伫咧服务处小休一下。咱若信徒是真热情，把握时机软桥卡。颜清飘讲，永年起价了后，差不多中昼才会行到台中海线。今年比永过还阁提早3点钟。另外，为着防疫，嘛伫咧宣布起价了后，3天内开始示警，就是希望会当控制人潮。你那时去人就出来啊，人咧，有较急啊，所以人袂付全价。庙方表示，因为考虑到防疫优先，信徒若是要对大甲妈示警，就要逐工报道甲徛名。若是无法度来的，只要用虔诚的心，就算看网络直播，妈祖也是感受会到。咱若即届因为颜清飘无法度全程参与，是由因后生颜宽恒甲查某囝颜丽敏来扶桥。今年速度较紧，中昼就到彰化。我刚刚紧急被通知到说已经快过桥了，所以我就很紧急的赶过这边来。接过道，软桥就已经到台中甲彰化之间的大渡桥。今年为着防疫，软桥行煞的时阵无开放软桥卡，参与的信众嘛比永年减真济。王惠美嘛是接到消息才紧赶来，因为行程拢真顺利。软桥伫咧尾仔5点10分，就到彰化的民生地下道。因为这次的疫情，大家都不会挤在一起嘛，哈。啊，较袂烧客，大家拢讲恁啊，紧来行才是对，吼。好，是啊，头一届伫光天化日过地下道了，吼。对。永年拢是半暝11点才会到民生地下道，今年提早5点外钟，而且警方是规路护送，边仔还阁有快打部队，预防抢桥发生冲突。大甲妈的软桥，今年是头一届伫咧天还未暗的时阵通过，过程无到3分钟，而且真罕见无出现抢桥或者是发生冲突的状况。记者综合报道。中选会在今下晡公告高雄市长韩国瑜的罢免案，而且宣布8月15要进行高雄市长的改选。行政院也宣布请高雄市政府参事尤明洲来代理市长。尤明洲表示讲，市政团队未有当棒的时阵，重大的建设也是会继续推动。罢免韩国瑜的份了将有在这时阵结束。中选会打出公告，确定高雄市长韩国瑜的罢免案，同时也公布高雄市长的补选日期。补选日期定于8月15日早上8点到下午4点来举行。行政院随后也召开记者会，讲在下晡5点，苏贞昌院长问过高雄市府参事尤明洲的意见了后，尤明洲愿意接下代理市长这职务。院长期许他呢能稳定市政，办好补选的选务。杨明洲参事呢也向苏院长表达他愿意全力以赴。尤明洲在1984年进入高雄市府任职，在淡桥担任市长时是副市长。韩国瑜上任了后，想要注重伊的工程专业，任为秘书长，随后改任参事。在市府经过9任市长，有36年的市府经历。对市政真熟真了解，尤明洲在接受访问时也展现务实的个性，表示首要之务招商稳停，重大建设也不会予伊中断。人武产业园区的报编，这个都涉及到土地的提供，那还有我们的荷花园区怎么样去招商、总咨询，我们一定非常的乐意接受我们议会的这个鞭策跟议会的监督。13早起10点，行政院秘书长李明彦会进行监交。尤明洲也表示，会甲56000多名同仁合作，让市政继续运转。而前高雄市长韩国瑜在卸下职务头一天，议员伫走地方公祭行程，被问到下一步议员是无表示。记者综合报道。针对高雄市长补选的问题，国民党强调讲，家己会派人出来选。国民党的高雄市议员黄小婷在今仔日搁再向党中央发声，认为连任3届以上的人是真多，强调在地人才无断层，就希望党中央就要做整体规划。
高雄市长韩国瑜去向罢免补选之际，国民党强调讲一定会参加，毋过面对中选会决议8月15举办补选投票，国民党是真不满，批评中选会无保持公平公正的原则，所讲因为防疫的原则，考虑到风台的因素，原本伫咧9月12日进前才要完成补选投票，超过减少1个月时间，互在野党根本就未负准备。8月中旬的台风多，还是9月多的台风多？你是问了气象局了吗？中选会你是问过了阿中部长还是防疫指挥中心？8月中的疫情是最趋缓的吗？9月初就会上升吗？那这里面担任过3届以上的也有7、8位，所以其实表示说我们并不是说像外面讲的，好像说什么断层这一次的这个补选，把这个整个未来2年、6年甚至10年要定掉。时间真迫，人选还未确定，国民党大席双头小，要找谁来甲林爷的单机买拼，决定讲无要找大咖来救选情，是要找家己厝内的人。锁定超是40岁左右的在地青年，所以包括有3任议员资历的黄孝庭、5任议员资历的黄碧玲。前立委黄兆顺的查囝陈建辉，还有高雄市财政局长李柳坚，4个人都符合在地少年的形象，嘛拢去用点名是参选的名单。黄孝庭表示，因为时间加迫，所以采取协调定调的可能性真悬，而且呼吁党中央爱好好计划，唔是为了要补选来插底线。比较起来，对有意思要提出合作的民众党，那就去互泼冷水。做生意本来就不一定会成所以我们提案这样大家出牌嘛。出到最后，最差就是找自己的人选了，不然怎么办？每一个党对自己都要有信心。国民党有机会能够继续在为高雄市的市政建设而努力，守护高雄市民的未来。感谢表现南北合作来替南亚出线人选，郭文体无甲话打真的，表示任何的选项都有可能，嘛无排除找家己的人投入去选择。伊讲的这句话听起来，嘛互高雄市长补选，无得会出现三卡都的状况。记者综合报道。国防部针对海军东部舰队染病案件，在今日下晡公布调查结果，拢总17人有威胁情形，其中互调入现职的东部舰队支队长陈德辉，加南指部指挥官高嘉斌处分上届当，互记过2摆。国防部也讲，无甲联合安检做好势，是造成群聚感染的主要原因。国防部对海军东部舰队案件公布调查结果，讲17名官兵有违失情形，其中一个已被调离现职的南指挥部指挥官高嘉斌，甲东部舰队支队长陈德辉顶处上当。海军司令部的上将司令刘志斌，他因为督导不周的指责自行处分，奉总统核定记过1次。记者会中宣布顶处的17名官兵名单，其中特别讲到高嘉斌在舰队航行期间无指导官兵，加防因素为纳入联合安检计划中，更加伫舰队入境回港时无落实检疫规划。陈德辉是知影官兵发烧就诊无如实汇报，2人被记过2摆，不过第10日恢复本职。联合安检，它是防止疫情进入国内的最后一道防线，可是在于这个计划准备、实际执行上面，的确有产生了疏漏。国防部也讲到，当时官兵在回港检疫时无落实规定检查，甚至有官兵拢偏无备，健康声明书却是乱写，拢用假关。对到这摆消息，国防部提出改善方案，并且强调未来配合疫情指挥中心，严格执行入境检疫，避免相反情形再发生。整个联检的计划几乎是照抄，没有把防疫当重点。应该苛责的是指挥系统的这些指挥官、支队长。他们要负照顾官兵的责任。李鸿蔡英文总统命令调查规个案件，行政院政务委员是讲，看到调查结果真艰苦，对着国军出现真侪缺失，真无法接受。同时批评国军免以经验不足当作借口，强调国军对规划执行到监督全部拢有疏失，国军应该好好反省错误的所在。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有参议员提出台湾防卫法草案，要确保美国会施行台湾关系法的义务，以及美军阻挡中国用武力侵犯台湾。在今仔日，美军有一架加油机出现伫台湾南部的巴士海峡，就学者分析讲，美国可能是掌握到中国最近伫海南岛进行武器试射军演活动，正在进行侦查。
美國軍機佫針對中國來，美軍一隻 KC-135嘅加油機，去向公布12出現佇咧台灣南部嘅巴士海峽巡邏，先往西飛向中國，所以來佫向東飛去沖縄嘅加州立空軍基地。美軍最近這幾年用自由航行嘅名義通過南海，學者分析美國可能將壓中國最近佇咧海南島所進行嘅一系列武器試射行動，來做感情反制。解放軍部署很多新的武器裝備嘛，那這些新的武器裝備，你平常他要去演練嘛，他才能夠很熟悉嘛，所以那這些東西，美軍呢也想到就是說，他們怎麼去演練這些裝備，他的新的作戰的戰法。針對中國一直佇咧台海4個位進行軍事活動，中共軍戰機佫通過台海中線，造成兩岸的局勢緊張。美國參議員霍利提出台灣防衛法的草案，目的佇咧阻止中國帝國主義，確保美國行使台灣關係法的義務，維持美軍阻擋中國武力犯台，避免中國透過武力來搶台灣。外交部對支持台美的軍事合作表達感謝，並且要求美國國防部長要定期向美國的國會提交報告，以確保美國有能力履行《台灣關係法》所規定的義務。美國國會長期以來都透過立法等方式，就台美關係的重要議題表達正面友好的立場。透過這些法案來敦促這個行政部門要對台灣有更強烈的支持。丁書桓認為，美軍這個舉動除了表示美國國會反對中國的勢力介入台灣，佮加上美國國內反中國的聲勢提懸，轉換來同情台灣，所以荷咱相關的合作。另外，美國貿易機關提案推銷台灣加入去國際貨幣組織 IMF， 但是美國共和黨議員嘛提出國家安全戰略報告，點名制裁主管香港事務的最高官員，國務院副總理韓正，主管中央統戰部的全國政協主席王勇，啊，個港澳辦主任夏寶龍，中聯辦主任陸惠玲。新疆維吾爾族自治區黨委書記陳全國等人。記者綜合報道。對台灣的鏡頭來看在地上大條，交通部日前決定高鐵要通到宜蘭，無需要經過可行性評估，直接會當開始規劃。鐵路局也表示講，目前進度已經來到綜合規劃階段，按算在今年底會進入到寬頻的定數。開900外嘅專長50公里嘅高鐵延伸宜蘭方案，當地進行綜合規劃。鐵路局表示，起點由高鐵南港車頭預留空間出發，經過平溪區、卑南區來宜蘭嘅頭城，通過大溪再來去宜蘭市，計劃要佇咧宜蘭設一個3鐵共同結構嘅車頭。目前我們是朝向就是在宜蘭站這個地方，跟宜蘭高架以及後續的宜花東快鐵做一個3鐵共構這樣子的規劃。那這部分我們後續會有一個3鐵共構的一個計劃。鐵路局強調講，目前還佫佇咧評估可用地路線，還未確定，預計佇咧今年11月釋出高鐵延伸宜蘭的基本報告，未來也是會甲北宜地鐵方案來綜合比較。啊，毋過交通部講，北宜高鐵甲地鐵比起來效益較懸，估計北宜高鐵案年底上寬頻的幾率是真大。交通部鐵道局認為高鐵延伸宜蘭是一個相當好的替代的路線。因為平日可能人沒有那麼多，我有評估過效益這個部分嗎？都在評估中，就是因為效益大，所以我們作為優先推動的一個替代路線。就是看孰強孰弱，帶進去的效果大，還是被吸引出來的效果比較大。商業不動產研究機構分析，重大交通建設對地方的房地產來講是一個大話題。啊，毋過後續也是愛看經濟發展，敢是會當甲房價經調咧。因為交通會帶動人潮，共款會互人口離開，政府要有配套的措施來支持地方的發展。記者綜合報道。台北嘅文化東風酒店跟200外觀光石頭路，台北市勞動局後禮拜一也啟動就業會合，協助這寡紅石頭路嘅觀光找新嘅頭路。根據調統計，台北市今年正過9個月，已經有23000多人失業，甲去年同時間來比是增加到14%。台北文化東風酒店大量解雇207個員工，啊，毋過無照大量解雇勞工保護法提早60天預告，頂一日啟用積極違法，啊，毋過台北市勞動局以自遣費比勞基法較好來做理由，無要追究責任來處罰，而且佮鬥相共找其他30間飯店、餐廳等等的企業開工作虧，承接失業的勞工。還有我們飯店業者現在都疫情都回溫了，國旅都回來了。那大概4月底到現在，我們已經回來3-4成左右，也釋出了我們的房務人員跟外場員工，我們大概會增加5-6位到10位的左右。原則上先第一波，我們是先針對我們在年底這樣人力需求，然後大概應該是10位左右的。好，那預計到明年2月我們新的據點的開設，好，那預計我們會需要大約20到30位的這樣的一個需求，哦，所以總計會有大約40位的。
包括 W 饭店、美伦商旅、情宴会馆、寿司郎等等的厂商，会伫6月15后礼拜一，直接去文化东方酒店的宴会厅来引人。疫情解禁，婚宴餐厅上阵下半年，业绩会反弹欠悬，到时阵会需要来外场的人力。毋过受到疫情大发生迄当阵正惨的日子，业者伫咧劳动局的记者会面顶挡袂调，讲甲后更甜。2月份的春酒基本上在90%以上都退订了，都退掉了。然后等到疫情，当大家一般消费者意识到说疫情可能没那么快结束之后，喜宴部分我们等于3到7月的喜宴客人，基本上也是70%-80%的客人都选择延期或退订。交通部补助观光产业来办培训，婚宴餐厅目前的收入就是先考培训课程的场地借用费。预计9月份开始才会恢复婚礼宴客使用。若是劳动局统计，台北市1月份到5月份超过23000多人失业。若是大量解雇劳工的，更毋若文化东方。大小餐饮总共有16间，超有620个劳工去用大量租客。台北市失业人数较去年同期比起来，差不多增加要4成。记者综合报道。警政署编买2000万的预算，用着反对恐怖攻击的名义，头一摆甲美国买一台装甲车，未来也会配合维安特勤队，除了会执行打击犯罪任务以外，也会参与国内各种反恐怖攻击的操演。歹人甲人质掠去，想要开车逃走，铁甲车随到现场，阻挡伊的路。遐若歹人又问是催泪弄去，不过铁甲车要是无幸害着。装甲车拥有极高的性能，使歹徒无法冲撞。特勤人员随即还击。铁甲车甲门拆开入去，特勤部队全副武装做攻坚，顺利压制嫌犯。警政署再去做轮式铁甲车的观摩演练，由义安特勤队做精警的操演，展现铁甲车的机动性、运送甲防枪器等等的功能。过去是因为我们有碰到一些暴徒，持有强大的火力，那我们必须向军方借用那个装甲车。不过那个对于警察的战术是不太适用的。这台轮式铁甲车会当阻挡12.7厘米机枪的枪支，增加的规格还佫达到军用的红地雷的等级，甚至伫咧车内底还佫会当做反击。一枪就随拍着歹人，铁甲车身有安几下的枪口，会当互特勤部队伫咧车内底，就会当做射击的任务。另外，车内底是真快，会当一届载10个特勤队员。让各县市警察局各外勤的在逮捕要犯或是面临恐攻的时候，这部装甲车就是我们最好的一个安全的装备。警政署以反恐的名义编列2000万的预算，甲美国买特种铁甲车发给义安特勤队来使用，强化特勤人员出勤的生命安全。未来这台专业的铁甲车，除了执行打击犯罪任务以外，嘛会参与国内反恐操演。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听我说分明，美国的弗洛伊德事件也引起世界各地有甲种族歧视代表的铜像拢拆掉。伫咧纽西兰因拆掉殖民时代的海军指挥官，伫咧英格兰是拆掉东军的创办人拜登堡，以及着发现新大陆的哥伦布也互破插甲断头，这代表讲思想甲意识当咧改变。纽西兰汉密尔顿市12个英国殖民时代海军指挥官约翰汉密尔顿的铜像拆掉，市府最近接到真侪爱拆除的要求。在地毛利族的部落表示，这个雕像象征文化冲突、种族压迫。另外，这个城市原本有毛利语的旧名，不过后来以伊的名甲旧名改掉，部落想要甲这个名佫改倒转来。那汉密尔顿捌伫咧160年代，伫咧纽西兰战争的期间，杀死真侪毛利人。We were already aware that many people find it culturally offensive. At the same time, we've been having conversations with Waikato Tainui. We were made aware of a credible threat to Captain Hamilton as a result of the Black Lives Matter march on Saturday, and we had to take swift action to protect the public. 美国弗洛伊德的事件，即马拖到英国，涉及种族压迫，或者是无平等相关人士雕像的保存甲废除。英格兰南部的城市普洱，要甲伫咧码头区的英国普尼战争英雄拜登堡的雕像搬走，接落来讨论要安怎处理。若拜登堡嘛是世界东军运动的创办人，不过有学者批评讲，拜登堡是支持种族主义的观点，而且是希特勒甲法西斯主义的支持者。另外，航海家哥伦布伫咧美国麻州波士顿的雕像互斩首，若伫非洲迈阿密的是互破邮册。哥伦布发现新大陆的故事，伫咧教科书内底拢是去互学了。不过嘛有史料认定讲，伊其实是促成美洲原住民种族灭绝的凶手之一。若同款有意大利血统的纽约州长古莫是支持保留雕像。
I understand the feelings about Christopher Columbus, some of his acts, which nobody would support. But the statue has come to represent and signify appreciation for the Italian-American contribution to New York. 美国联邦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找集写配合国会山庄管理委员会，呼吁甲华府国会山庄11个纪念南北战争期间主张下落的南方联邦领袖的雕像刷走。伊表示，替种族主义的人立雕像是侮辱追求美国民主自由的理想。也若英国布里斯托市府11伫咧港口，甲17世纪一个英国的大生理人科尔斯顿的雕像扶起来，伊是靠卖乌路趁钱来做慈善事业。雕像伫咧初一风车落水，官员表示，所落来甲雕像刷去博物馆保存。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巴西，因的武汉肺炎确诊病例依然是真严重，总确诊人数也已经超过80万人，死亡人数也破4万人。当地民众也去到真出名的科巴加巴纳海堡乌100个墓窟，搁采12家，这代表讲治病过身的人未向政府表达抗议。新冠病毒疫情在巴西愈来愈严重，连续几天增加的病人拢超过3万人，或确诊的人数拢总超过80万人，死亡人数超过4万人，正做美国以外疫情上严重的国家。有抗议民众就伫纽约的科帕加巴纳沙堡乌100个墓仔堡采着12家，代表为着病毒过身的人向政府抗议。Manifestação aqui hoje é para que a gente lembre, cobre as autoridades uma posição firme e de autoridade, porque as autoridades estão agindo como crianças, infelizmente. Mas a gente quer que elas ajam como autoridades, para que essas vidas, mais covas não precisem ser cavadas, para que mais vidas possam ser preservadas. 这是抗议人士的行为，引起总统波索纳罗的支持者不满，认为公共的山堡不应该办这款示威，得甲12家杀个倒。另外一边受支持抗议的人，重新甲12家拆起来，双方搁插一撮起冤家。Meu filho morreu passa 25 anos. Tá? E esse tá de palhaçada aí. Tá? É palhaçada sim. Respeita os outros. É uma manifestação dos outros. Tem que respeitar. Então é pública, eles têm direito também. Ninguém suporta mais isso. Querendo terror. Isso é terror, isso é bobagem. Bobão. 虽然疫情伫巴西继续拖，部分城市包括里约加圣保罗已经开始放宽限制措施，温泉商场重新开始营业。店家除了规定入去商场爱全程挂嘴暗，嘛提供消毒酒精替消费者磅体温。这嘛是今年3月以来商场头一届恢复营业，所以吸引真侪人去踅街。记者陈世彤整理报道。接落来，咱来关心香港。香港反送中运动到今也1年过去啊，不过香港的局势却是愈来愈紧张。台湾的民间团体甲政府用行动来挺香港，英国政府也希望中国政府重新处理香港版本的国安法。不过香港政府的态度却是大争议。香港民主派搁再要求特首林郑月娥爱去到立法会接受国安法的质询，不过香港政府却是敢拒绝。6月7日是香港反送中运动1周年，未少香港人搁再行上街头示威。伫台湾的香港人也真关心香港，甲台湾支持香港团体伫立法院举办千里送家书特展，像青张的批有流亡的香港人，无都寄予亲友的批，也有伫香港的老母写予流亡後生的批。我好希望有一日我係可以同你向一個民主自由嘅地方，我好想再食你煮俾我嘅飯啊！因為有很多人的幫助，台灣走到今天，香港也一定可以走到屬於他們自己的民主的未來。所以我相信剛才這位港人香港朋友的這個期待，我相信是一定會實現的。陸委會也批評中共霸權本質是造成香港總統變數，同時強調政府香港領導援助行動專案已經接近完成階段。台灣作為亞洲的民主堡壘，將盡最大的能力與努力，與香港民眾站在一起，支持香港追求自由、民主等普世價值。伫香港去年因為示威活動，轟掠200個香港人，12出假時有近100位民眾到場，唱着願用光歸香港來支持。而要參加反送中運動，甲今年6事維園紀念活動的一團媒創辦人黎智英，因為被控涉嫌參加無經過批准集合的案件，法官已經拒絕黎智英離開香港申請。
唔但反送中，港版国安法也在香港引起争议。泛民派要求特首林郑月娥到立法会接受国安会质询，港府已经发声明拒绝，引起泛民派議員嘅不滿。而我哋特首唔會私人身份啦啩，嚟立法會係天經地義嘅事，因為你係要反映意見嘛。好啦，咁上一次佢上京咧，佢就話我唔需要反映意見啦，上面都知啦，咁樣睇報紙睇新聞都知啦，咁樣。英國政府是發表香港問題報告，指出對香港局勢感覺煩惱，請中國重新考慮港版國安法訂定，若是經過立法，應該放寬國民海外護照 BNO 政策，允准持有人入境1年，提供真濟英國公民方式。而港府是回應，這個報告內容偏差，強調他國無權干預香港內部事務。記者綜合報道。時事兩體阮氣象一下講，阮甲中國以及到香港嘅民運人士嘅口罩全部剃掉，甚至舉辦歷史事件31周年線頂紀念會人到中國一項關起來。阮也對外發表聲明講，承認一切攏是照中國政府要求，講即款活動是違法嘅，才會停止即掛人嘅口罩。不過真也已經恢復啊。美國嘅參議員也要求阮要愛澄清甲中國關係，懷疑內面有共產黨嘅分佈。組的幾位年輕人，他們很不容易啊，面對國家機器的這種黑客攻擊。由海外民運組織領導中國舉辦的歷史31周年線頂紀念會，因為使用時事兩體阮，當時2擺中斷，疑似遭到中國駭客攻擊。領導中國在已經甲指出，阮該附近的戶頭事先攏無通知就關起來，就是因為甲天安門事件有關係。對此，阮也發表聲明，雖然強調無提供任何用戶資訊甲內容給中國政府，不過承認是受到中國政府通知，講這活動在中國是非法的，要求停辦戶頭，不過即陣攏已經恢復了。My name is Eric Yuan. I'm the founder and CEO of Zoom Video Communications. I started the company in 2011. 任內中資背景在擺做到質疑，香港支聯會主席李道仁也表示，伊個戶頭一度被停用，批評是政治審查，決定退出任，並且要求退錢。而相關被暫停戶頭的王丹也講，會繼續來找法律甲輿論支持，要求任公司為家己的錯誤行為承擔責任。更加指出，中國積極向全世界民主制度發起進攻，全世界攏應該愛有警覺。一些敏感的時期，比如6·4這樣的議題，或者是香港的所謂的港版國安法相關的議題的討論哦，在這論的系統裡面，其實中國它會去防止說有任何的中國的人士來參與。2017年，其實中國有通過所謂的網絡安全法，所以這個網絡安全法其實就是針對目前的新科技的發展，來針對言論上的一些管控。學者分析，中國最近慢慢來限制網絡自由，尤其敏感議題，親像天安門事件，更加是直接煽動。理論佫具有中資背景，也安尼說其實無意外。美國參議員霍利更加寫配合論的執行長袁征，要求論澄清數理採集的模式，以及甲中國政府關係。參議員盧比奧更加質問論內部是毋是有共產黨分佈。中國外交部發言人華春瑩在記者會上拒絕回答媒體有關論的提問。記者綜合報道。講到黎巴嫩因的錢換美金的匯率11日到有史以來上低，自去年10月風暴發生了後，貨幣變薄的趴數大約是60-70%，各地頭也發起對政府的抗爭。黎巴嫩境內幾個城市11發生從3月中防疫措施實施以來上大規模街頭的抗議，真生氣的反政府示威者佇咧首都貝魯特的街仔路燒糞掃車影響交通，而且向軍隊牽石頭甲汽油彈。部分的示威者甚至想要爬過總理辦公室外口的安全圍閘。也若第2大城迪利波里中央銀行大樓是去予示威者彈汽油彈導火，地屬維安部隊發射催淚ga斯。也若首都南北邊通去主要海華公路的入口，攏予導火的車輛擋掉的。就連英國真少出現街頭動亂的地區，像貝魯特南部郊區真主動的據點，這屆嘛出現不少示威的民眾。لحد اليوم اذا بدك من ساعتين لحد ما نزلوا شباب الخندق معي على الطريق ولحد ما شفت انه كلنا ايدنا وايد وحده ولحد انه شفت ما في حدا زعلان اذا انا سبيت حزب هيدا حزب معين او شخصيه معينه او طائفه معينه اليوم رجع الامل بس ان شاء الله نكفي 黎巴嫩貨幣的價值這幾天落真濟，官方外匯機構11排個貨價是1塊美金換3940塊黎巴嫩的錢。不過烏市交易是起價1塊美金對5000黎巴嫩鎊的計數，從去年10月份以來，貨幣落價幅度已經有70%。對這個民生用品，大部分是靠進口的國家來講，物價衝擊是真大。世界銀行估計，黎巴嫩2020年的平均率會達到50%。
也拿黎巴嫩总理迪亚布所领导的政府上台以来，是保证推行经济改革。不过100天以来，是互示威者批评讲，并无啥物具体的成果。总理办公室11以声明指出，迪亚布12会召开紧急内阁会议，讨论货币的问题。另外，黎巴嫩当局嘛当咧甲国际货币基金就经济改革计划来做谈判，希望会当换几十亿美金的援助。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受到美股影响，拜五台股开价走低，盘中也捌落300点，落尾收伫11429点，落105点，成交量是1968亿。富邦金在今透早也召开股东会，董事长蔡明兴认为台股最近起起落落是受到疫情的影响。台股开价走低，早起开盘就到尾129点，过无偌久，6个趋势继续扩大，一直要到300点，上价来到11244点。毋过资金行情无遐低，6个幅度有收，尾场收伫咧11429点，到105点，成交量1968亿。因为美国股市的一个震荡外资的一个操作可能又会转为卖超全值型大型的一个股票呢会成为外资的一个提款对象如果说大盘能够止稳在月线以上，那么短线的一个修正可能很快就会结束，回到正常上涨的一个趋势上面。针对最近台股波动较大，金融电子股是头一个受到影响，变做外资的提款机。毋过富邦金早起召开股东会，董事长蔡明兴真乐观看待今年下半年的景气，认为台湾的防疫比各国更较好。6月初大解禁了后，看得出来私型的服务业开始回温。毋过下半年的景气敢是全面恢复，伊讲关键是美国。我想，如果美国的疫情控制下来的话，这个经济会很快的就会上来。你像中国虽然是工厂都开业了，可是你终端需求，欧美终端需求如果没上来的话，工厂开工也没用所以大家都是在一条船上了。富邦金今年前5月份，税后净利要到343亿，比去年同期成长44%，每股盈余3.36块。对3月份开始，就是金融股得到利润的3冠王。12股东会是通过分2块现金的股利。董事长蔡明兴表示，台湾的经济成长需要公共建设来带动。针对美国可能实施负利率的政策，伊认为敢若走向日本甲欧洲的后路，经济可能会变好，台湾无应该对咧做。记者综合报道。用电量真大的大户条款草案，已过期伫4月就已经到路，不过到今拢无施行，是因为各界拢无共识。经济部能源局也连续2天举办说明会，初步提出4大方案加入草案的修正讨论。不过，什么人是大户也引起争议。环保团体认为讲，政府就应该带头示范才对。用电大户条款草案说明会第2天，产官学界参加会议。经济部能源局强调，为了让草案今年顺利实施，初步提出4大修正方向。其中对着用电大户认定适用对象是契约用量5000千瓦以上用户，会改做每2年检讨适用对象。另外，用电大户规定必须在5年内建立契约用量10%的绿电，会改做分年分阶段完成。5年后完成，会不会所有的人现在都不做？到了第5年的时候才开始做，或者说那时候才要做，说我已经来不及了。另外，绿电压度参数每千瓦2500度调整了后，改做依照无同再生能源计算无同的购买压度，像是太阳光电每年购买压度是每千瓦1250度，热力风电每千瓦2500度，离化风电每千瓦3750度。绿能业者烦恼讲，这款的绿能分级恐惊引发排亏效应。只要大家为了省成本，恐惊来抢买太阳光电。每一度绿电其实应该都要是一样，怎么会是我今天我是用电大户10%的义务量，我因为买了 PV， 所以我只要买少一点，买离岸或者是买陆域就要买多一点。利用电大户义务对象也定出排毒行业，其中包括交通运输、政府机关、学校、病院等。环保团体认为，政府应该带头示范，不应该排毒。全民参与，所以才会去设置这个用电大户条款，完全不应该去排除，大专院校或者是政府机关等等，它反而是应该是优先来带领的。能源局强调，在草案推动进前就已经设定绿能的用电大户，建立绿能的义务量，会用拄减20%。另外，若是提早实施有优惠。新建的绿能若是提早在3年内完成，义务量应可拍8节；4年内完成拍9节。
利用电大户影响户数大约是300间的企业，为优先推动对象建立示范案例了后，会在2年内底检讨适用对象是毋是扩大。记者综合报道。健保署日前有针对民众较接使用的8大类爱家己开钱的医疗器材，定出收费标准，却引起医界反弹。卫福部长陈时中昨亲身对外说明，强调爱思考的是定价敢有合理。总统蔡英文在今仔日也在伊的面册发文，也下令行政院长苏贞昌甲卫福部长陈时中，就要邀请医学界来开会讨论。真侪白内障的患者会选择自费来换人工水机体来改善视力，毋过共一个医材伫咧无共医所的计数是差真侪。为了改善收钱的状况，健保署进前公告针对8大类352项的医疗器材，定出民众差额负担的紧绷，也就是伫8月份开始，要到啥医材拢爱降价，想袂到引起医界的不满。假如说一个40坪的房子，它在南港，它跟在天母，或者说是在这个桃园，那你现在跟他讲说，我们一样都可以卖一样的价钱，可能就会有这种现象。针对这个代志，卫福部长陈时中阁亲身出来说明，这项新的制度拢经过各医学会讨论了后，才研究出来结果。若是医改会是表示，健保署愿意管理自费医疗的收费问题，值得肯定。毋过收费的紧绷必须要提出更较侪论述证明。另外一方面嘛，烦恼讲，这套是必定的计数政策，可能会造成好的医材无去。健保署应该要提出更细致的数据分析，或者是临床实证，将这些东西公开透明，并转译成让民众比较能够了解的一些资讯，这样才是确保医病双方权益最好的一个做法。我们现在定的价钱都是留有一定的一个利润的空间在里面哈。那当然啦，如果真的有厂商觉得不服，要来跟我们讨论，他提出证据，我们都可以再提会讨论的。因为健保新制引起争议，总统蔡英文嘛伫咧人面前发文，下令行政院长苏贞昌甲卫福部长陈时中爱依各界意见来进行讨论。若是健保署拜六下晡嘛邀请各医学会佮开会讨论，由卫福部长陈时中亲身主持。若是新的制度敢是照常8月份开始，健保署强调讲爱等会议结束了后，再个来决定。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台大要召开校务会议，有学生代表提案，希望学校组成转型正义推动小组，却引起一寡校友的不满，认为学生会是要轻度违权以上，校友中心也有人想要发起联署。台大学生会特别伫报警头前举办记者会，重点伫咧校方甲台大校友中心执行长刘玲超过挑起误导，组成转型正义小组的提案。学生会长还有部分学生代表提案，那恐涉及附中跟复原等等。因此，如果你反对政治恶斗进入纯净校园，要抢救附中，这个提案会毁灭附中，所以他们要抢救附中。提出提案的专文，学生会强调讲，唔捌主张要贴保证，校友中心组合的群组内底煞唔是安尼。校友中心主任老连佮转达求救保证的联署连结，认为讲是学校伫咧背后操作，啊毋过台大声明回应，是校友家己发起的行动，并无干涉。就算讲学生会无即个本意，台大校友中建议医师陈培天认为讲，即卖台大学生会无以台湾社会重大议题去拍拼，干来一直批斗台大眼界收势。真正的威权是在社会上有很多更值得关切迫切的事情，而不是说台大里面的事情。从我们过去的历史看起来，这个学生会是越做越小。学生愿意从这个角度各种去思考过去，关心校园的事，然后呢，不要受各种过去的各种权威或各种限制框框，而能是重新思考一些问题。我个人是存着乐观。学生代表向电管来提案，推动校方转型正义。校部会议还未开，就已经引起风波。学生会今时会当有一个开始，大看170个校部代表有偌侪人支持。记者综合报道。历史唔那是一种记录，也是价值的选择。中建院院士白雕成、人权导师谢聪敏，以及着总统府前主任詹永贤这3位先贤的论述，著作等手稿资料，在今仔日因的家属也拢全部卷出来咯。要互国史馆做整理甲研究，这寡资料也拢会变作是台湾历史的一部分。
台湾的历史是真人老血老汗奋斗所写的。国史馆特别办理记者会，感谢中央研究院院士麦兆成、人权导师谢聪敏以及总统府真主任詹永贤3位先贤的家属，甲珍贵的手稿资料拢卷出来，由国史馆整理收藏，做伙来为国家写历史。笔记也是讲伊的一寡文件证件。因为咱若要纪念一个人，若要做什么展览的时阵，咱就需要这种文物啦，安尼毋才会较立体。3位伫咧无共领域为台湾写历史的先贤，伫咧2019年过往了后，总统颁布褒扬令纪念因的贡献，见证台湾当代历史的经济发展和经济活动，他的研究精神和毅力也得以传承。白色恐怖的平反，他所做的事情，就是在贯彻他一直坚持人权的普世价值。谢聪敏捌参与海外台独运动，向立做是黑名单。担任立委期间，促成补偿条例，为政治受难者平反。陈文成基金会董事长尤黄美杏表示，总统褒扬令所表示的是当局所肯定的时代价值。我感觉讲，咱这3位也是讲以前以后要做的工作吼，就是代表我们台湾的一部历史。这先贤的档案、手稿资料，如今拢会使透过电子系统来查找、研究、应用。这拍拼经过考验的个人历史，即马嘛正则是台湾现代奋斗史的一部分。记者由郑长玉随台北报道。新竹县新丰乡的海岸线因过风拼一寡有毒的废弃物，经过真侪年的整治，在今年3月总算是清理好势啊。新竹县政府也甲海岸线流失较严重的所在做防护工程。为天光顶看落去，过去这片叫外界号做上毒海岸的新竹县新丰滨海地区，经过3年外的清理工作，总共清出差不多13000多吨的有害废弃物，总算或者洗清掉上毒的臭名。我们在海岸这边把集成灰清除之后，那我们在现场为了海岸的一个稳固，有做在边坡这边有做一个石笼，来防止一个海岸被侵蚀的一个程序的一个保护作用哈。因为当地海岸算是通出来的地形，常常加速海水侵蚀海岸的状况。为着要避免国土严重流失，后续干务处要进行提高海岸防护的工程，而且采用天然的工法来降低施工过程对海岸生态环境的影响。那第一个是针对抛石护岸的部分我们会施作长度大概是520公尺来做一个海岸的一个防护啊。第二个部分是做疏浚养滩的部分我们预计会从头前期的沙洲从那边运大概是将近10万立方公尺的一个沙过来做一个回填那第3个部分是做这个凸体护岸工程的经费按算要开1.1亿，要由中央全部来补助，未来环保局摆甲海巡单位合作，针对附近的海岸加强巡查，不要乌白倒本式的状况搁再发生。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云林县爱无界协会长期伫咧关心身心障碍者，逐年拢会举办活动。在今年协会的成员也去到四湖乡做公益演出，希望优美的音乐会当分享给大家。看过去有红的、粉红的，也阁有白色的高天花，开了满世界。因为高天花拄好伫咧妈祖生前后开，所以也有人叫伊妈祖花。来云林县四湖乡中村乡的高天花园来看会民众，大家卡面拉就一直翕，边仔也阁有人伫咧分口琴。云林县爱无界协会的车队今年来到四湖乡公益演出，希望用音乐陪伴来看会的人，让大家心花开。除了我们用手摇车，然后摇到这边，那其实也跟着许多的伙伴为这一次的疫情祈福，也建立出我们的一个自信。云林县爱无界协会看顾身躯有较欠缺的人，逐年拢会经一个所在带因出来行踏。今年来到花园表演，协会表示有的会员因为接触音乐，甲大家斗阵，久来豆豆啊偷放心肝内的结，资本物质的心情改善未少。他们因为身心障碍的关系，长期卧病在床，所以呢，对这个心情上呢都比较不好。因为学了这个口琴了之后呢，他已经把他的身心这个忧郁症的这个药物呢，已经
可以停掉了。虽然会馆有的人身躯较无方便，不过因爱和人分享的心并无受到限制，众人就拢期待这一年一摆出去佚佗、和人交流的机会，也希望用这音乐声增加生活的色彩，也带予人更较侪快乐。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桃园的龙潭出2位高人，一位是文学家张兆正，一位是音乐家郑宇贤。咱人若伫咧过车路时阵，看青红灯挡一个青人伫咧走，伫咧龙潭唔但有青人伫咧走，也阁有4季红路边火高香角陪你过车路。红灯挡店青灯行，伫咧桃园龙潭中正路港五福街的路口，即个青红灯会唱歌。中正路车顶的时阵，是唱电影主题曲《路边花》；等中正路变红灯的时阵，是改放送郑宇贤的经典歌曲《四季红》，用高响角真美丽的声音，替这个城市加添文化的气氛。感觉不错，很多客人都说，好像听起来心情也比较轻松，比较好的。以前都没有做过这样啊，现在这是第一台嘛。用的路边摆加用的音乐吼，因为太路有嘛吼，才按多按吵。唔用太长，唱长唱细长太个无通过。交通局表示，《路边花》是台湾文学之母周兆正真有名的作品。也那郑宇贤是台湾民谣之父，两个人拢是龙潭人，透过甲龙潭爱甲管弦乐团合作，打造全国头一个会唱歌的青红灯，来悼念这两个伫咧龙潭在地的文学艺术家，嘛提醒路人的人，无论是赛车、骑车，也是行路的人，拢爱注意灯号的转换。本局跟龙潭爱乐管弦乐团合作，在龙潭区的中正路跟五湖街的街口，去打造一个会唱歌的小绿人，缅怀这2位在龙潭更在地的一个文学艺术家。交通局会评估这个效果，后手有机会会推广去龙潭大池、运动公园、甲高原国小头前4个路口，除了放送路边花甲四季红，另外也有桃花开、望春风等等的歌曲，希望互龙潭在地音乐艺术会当伫咧大家日常的生活当中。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屏东市有一位艺术家，真介意古茶的气味，特别去人收一寡无爱滴的茶，甲因照做是木器甲雕刻，咱也做伙来看卖。放伫单位遮，各种鱼仔造型的茶雕，实在真惹人目，而且逐个茶雕拢有因独一无二的模样和含义。刚刚做的这个摇摆金，因为蛮多人喜欢它可爱的造型，然后金摇摆的谐音，可以让他在爱情、事业上、学业上可以金摇摆这样，所以这个接受度就比较高一点。施友定因为介意茶天然的香味，专用雕刻来发展家己的兴趣，而且这寡茶箍拢是人做家具的时裁掉无爱天的废料。不过施友定煞甲捡回来，当作是宝，佮用伊的好手艺，把茶箍变成茶雕。而且它是台湾快木的创作。也有那个香气疗愈的效果。陶启生是因为是生命有鱼的海音，所以伊才会特别拢做鱼仔的作品。它就是抹香鲸，然后它有一个嘴巴的弧度，就像是在微笑一样。然后我个人其实会很喜欢，就是像是，就是真的模拟真正有的这个鱼形。然后这一只是大翅鲸。有牵手的支持，施友定会使专心雕刻，佮有后生查某囝替伊伫网络社群平台经营品牌，互因的生活变甲更较精彩丰富。规家伙仔嘛，因为茶雕，互大家心会当靠做伙。记者综合报道。台东县伫4年前推广新品种的酸叶下雪，不过今年受到旱害，产量减少一半，品质也受到影响。为着要减少农民的损失，县政府也邀请创业的青年农民，甲一寡品质较二等的开发做酸叶饼甲点心，同款受到民众的欢迎。用台东在地生产的牛奶做成绵的串饼，佮加上即马生产的台东下雪酸叶，顶悬佮蓝牛奶浆，而热人食一盘下雪酸叶串饼，是互人心凉鼻头开。那个芒果的香气，那个爆发。台东县4年前推出种新品种的下雪酸叶，去年正式量产有50吨，但是今年受到旱害，6月大出的时阵，毋但产量比去年减一半，外观嘛受损。
比结果就占5成，影响计销。官府为着减少农民的损失，特别辅导创业的青农，利用受损的下雪山野，做成一寡甜品、鸡卵糕、鸡仔饼等等。因为下雪山野的口感甲芳气甲其他山野无同，所以这款的副产品是真受到欢迎。我们觉得其实它的味道比较清爽的，所以它其实在跟甜点或是跟冰品结合都是非常适合的，算是蛮不错的东西。所以现在其实我们在北部的店家蛮多客人都指明要吃这个下雪冰棒。官府甲农会除了利用比结果做成热人限定的美食，嘛真拍拼咧协助农民外销。目前已经成功销去香港200箱，拢总500公斤的下雪山野。即马阁利用各种通路咧行销，希望甲农民斗3工会当减少一寡损失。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咱的台湾天气受到热带性低气压影响，东部南部会落刮雨，南部地区有可能会热到37度以上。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北部地区对25度到35度，中部地区对25度到35度，南部地区对25度到36度，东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26度到34度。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上惊破声的蠓仔哥哥啦。咱今仔日要来大家介绍的就是我家己蠓。蠓汉字写作蠓，罗马字写作宝昂蠓。蠓本调是第2调，古早嘛有人读作蠓。蠓仔家族内底就有一寡名声歹，佫会胃病的歹亲情，亲像厝蠓仔内面会胃日本脑炎的三斑家蚊，会胃天高节的白线斑蚊，埃及斑蚊。斑蚊伫台湾民间嘛定互人叫做花骹蠓，家蚊嘛有人讲是厝蠓仔。阮阁有一种足够人缘的冤亲，伊住伫山顶真细只，足爱甲你对调调。若定着会足上足无爽快，伊就是乌尾，嘛有人叫伊乌须蠓仔，也是乌金光。明明就毋是蠓仔，煞号一个蠓仔的名，拍歹阮的名声。人讲饲鸟鼠，假布袋，饲蠓仔，树人火。佫会为着天高热，那真正讨厌阮遮个人缘的亲情。教你一步，阮蠓仔的细囝叫做水鼠，也是洗蛤仔虫，因一直爱活伫水窟仔里。俗语讲，洗蛤仔虫死了了，变无蠓。甲蠓仔囝活的空间清调，自然因就无法度生存。变那读做变，变无蠓。嘛有无新的创意的意思，有一寡甲蠓仔有关系的物件，嘛会直接用蠓仔号名，像太蠓仔的蠓仔水，
分尸蠓仔的蠓仔香，搁有干蠓的蠓雪啊。古早神明的形象就是野蠓雪啊，伫天顶咧行，所以野蠓雪啊行云顶，就是咧讲人毋捌事物，干那讲理论，也是生活过了伤爽势，毋知一般人的辛苦。俗语讲，互蠓仔脚踢着，意思是小可代志无啥要紧。有时咱嘛会讲点点较无网，来甲人讲莫伤厚话。溜、网、乌尾、水鼠、野蠓雪啊行云顶，互蠓仔脚踢着，点点较无网。热天到啊，爱定定清厝内交积水的脚桶哦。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